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10日的港都新闻，我是潘文玉。新闻首先带您快速掌握今天的新闻焦点。网络上盛传快筛或是 PCR 之前吃泡菜或是优格水果会导致检验结果呈现伪阳性，对此医师就澄清，采检并不会受到食物而产生影响，请民众不要轻信网络谣言。高雄市盐城区城中城大楼进行拆除工作数个月，对于周边的住户影响不只有噪音，更有粉尘，地方民众纷纷抱怨受不了。而对于未来改建公园的计划，地方民代也呼吁市府要广纳民众的建议，更能符合地方期待。位在柴山步道口旁的龙岩猎泉，每到夏天都会有许多游客前来这里戏水，丰沛的雨水让龙岩猎泉犹如喷泉一般，场面十分壮观。而这样的景象预计能在五月份梅雨季再次重现。高雄市10日新增了2455例的确诊个案，以职场及校园传播最为迅速。面对即将到来的会考以及职考，高雄市宣布国三学生学校及补习班的考前一周实施线上教学，而高三生呢，则是由学校来做评估。而即将11号上路的关怀包，只要持确诊者的身份证、影本或是照片，都可以在38区的区公所提供代领服务。高雄市5月10号共计2455例本土个案，其中以职场和校园增加的幅度最大。光是校园的部分，目前已经有6所学校471班停课，更有1992人暂停实体的课程。面对接下来的会考以及职考，高雄市教育局宣布，国三的学生除了学校之外，补习班也改采线上教学，而高三的学生则是由学校进行评估，有自主学习需求的学生也给予弹性准假。从这个5月14号到5月20号，也就是这个礼拜五、礼拜六开始，我们希望我们补习班都能够改采全面改采线上教学，自主学习需求的高三同学，此阶段如果请假需要回到学校，那或者是要请假，我们都希望学校能够给予弹性准假，不列入出缺席的一个成绩的计算。面对每天上千的确诊者，防疫人员吃不消，高雄市关怀包得来速也将在5月11号正式上路。市长陈其迈在防疫记者会上再次补充说明，确诊民众在收到 PCR 阳性简讯之后的2个小时，就可以委托亲友带身份证来领取。所以你接到讯息以后，务必2个小时后，你带你的身份证，确诊者的身份证，好，由你的亲友或者是同住家人，好，来这个我们38个行政区的得来速来领取你的关怀包，因为里面有4剂。至于领取的方式，也设计成像素食店点餐一样，但是一定要带确诊者的身份证或是影本，身份证的翻拍照片也行，同时还要确认确诊者的同住家人的人数，以方便统计快筛试剂的数量。第二项，我要甲你问一个问题，上重要的，讲恁家到底有几个人？大人几个？囡仔几个？大人3剂，囡仔2剂，所以即摆发5剂。那是假使讲恁家爸爸妈妈佮一个囡仔，安尼就是领5剂，我就算5剂予你。最后，陈清办也呼吁市民，每个区的配给都有分配，请按照自己的居住地前往当地的区公所领取关怀包，千万不要跨区领。同时，就算不是高雄的市民，但是在高雄居住的民众，也都可以前往区公所领取关怀包。记者郑光佩，高雄报道。针对台铁机场的空地运用，高雄市议员吴益政在市政总质询时表示，凯旋路一旁的旧台铁机场腹地，在轻轨运行之后就进行了土地规划，但却没有将周边的人文地理因素纳入考量。例如停车格可以纳入地下空间，地上空间则是可以作为公园或是造福机构，希望市府在都市规划中要纳入当地环境的考量来做设计。台铁高雄机场腹地在凯旋路的轻轨开通后，列入了都市计划范围。高雄市议员吴益政在市政总质询时提到，希望市府在已取得用地规划上，要以当地人文历史以及特色环境的需求来设计。若仅是将土地做棋盘式的切割，那台铁高机场的历史保存与周边地区民众记忆的连结，也将随着时间荡然无存。举世界各国很多例子，开发跟保存中间绿地的保存，让它的整个开发价值更高的种种方案，绝对不是把它铲平，然后全部当作卖那边，那边也不行啊，卖不了多少钱。你真的好的一个公共设施，一个
有价值的一个开发案，它反而产生的不管是地价或以后的整个营运模式跟生活品质都是更高的。吴益政表示，都市规划目前在全世界都是以人为本，而绿色运具的交通规划则为辅，那台铁高机场的用地就是可以在此时实践的地区，有现代化轻轨与历史的铁道交错，而紧邻一旁的租车业者也可以共同利用地下空间来作为停车规划，地上物如公园或是图书馆、造福机构等都可纳入区域设计图里。你知道纽约的 Highline 其实它是民间发起讨论的哦。没错，它就是个 Highline 的 Association 他们发起来的。哦，那我所以说这里也许可以开放民间，当然这波义务啊，但是你就那如果人民有兴趣要讨论，就鼓励他们去讨论有什么想法，包括商业上的解决，不是只是保存而已。我觉得一个负责任的公民，也不是只有说啊我要保存这个保存那个。可最基本的核心就是不该开马路。你看，卫武营有开马路吗？提供公共设施，提供一些公共设施，包括公园，包括这些设施，包括停车，生活品质，公共设施比较不足的，都是透天处，停车也不足，公园也不足，绿色设施什么什么，那透过这样的一个，又遇到气爆，那所以说我们那时候都寄望在这个土地，在变更的时候，在讨论都市计划的时候，能够把这些纳进来。吴益政进一步说明，台铁高机场从1975年11月就设立在此，历史进程上更包含了高雄气爆的见证，期盼市府要广开地区公听会。多加听取地方声音，切勿为都市发展而忽略人文历史的需求。记者李佳龙高雄采访报道。高雄市议员王益雄在市政总局巡时，针对位在前镇区的原住民故事馆在启用时间，向市长陈其迈请命，希望在乙烯事件安检无虞之后呢，能够加快脚步来开馆。而市长陈其迈也允诺，最快在今年8月就会完成，并且也表示保证不会拖到明年。在2009年9月，位在前镇区的高雄市原住民故事馆侦测到乙烯气体外泄。高雄市政府在经过检测后，发现是地下水遭受污染导致这起事件发生。而由于当时圆明馆是整修期，加上乙烯外泄，封馆至今已近2年。市议员王益雄在总咨询时向市府提到，整治的情况要让乡亲知道，若是整治好，就应该赶紧恢复使用。因为其实那个乙烯外泄不是在那个故事馆里面，它是在外面，它只是污水是渗到水池里面了。是这样子，没有什么立即性的问题，为什么一直延宕到现在？我请市长这边了，能不能这个帮忙这个来解决一下？他的规划是在明年的5月6月了哈，那假如能够快的话，当然越快越好，赶快这个，因为这个场地还是很多原住民族的朋友这个使用的几率也非常高了哈。那假如说能够在今年的8月。能够完成的话，那就尽速的完成。高雄市政府秘书长郭天贵在答询时表示，在5月初的时候，环保局抽验地下水乙烯浓度已经降到安全值，后续市府也会动用200万预备金来进行补强工程，并且与各单位协调，让原住民故事馆可以加速启用。那故事馆呢，真的情何以堪呢？我讲一个实在话，我们原住民，我们的乡亲、前镇小馆都是聚落在那个地方的，没有一个真正的一个场。为什么刚才我就提一个地方，就是花卉市场，对不对？我们也是做了这么长的时间，为什么没有给我去那个，对不对？给我们一些的那个场地。所以我们这个故事馆为什么一直延宕到现在都还没有那个去那个？王益雄在质询时进一步表示，原民乡亲对于故事馆的开放使用相当期待，也等了很久。希望市府要加速进度，让在都会区的原民朋友有个分享文化与安全舒适的休憩空间。记者李佳龙高雄采访报道。网络上盛传快筛或是 PCR 之前吃泡菜、优格或是水果，会影响到检验的结果呈现伪阳性。对此，小港医院的医师呢就表示，采鼻腔深处的黏膜并不会受到食物而产生影响，请民众对于网络谣言不要轻易相信。一大早民众就来抢排快筛试剂，疫情严峻，快筛实名制开跑，有效分配让每个人都买得到。而关于快筛，网络上也传出了留言，如果在筛检前吃水果或是泡菜，恐怕会导致结果呈现为伪阳性。对此，专业医师出面辟谣：什么时候会出现酸碱值异常？比如说我吃大量的维他命 C， 又或者比较像酸性的饮料，像可乐啦、果汁啦。
那确实会影响到它的所谓的伪阳性。那可是各位知道，我们现在绝大部分的快筛都是从鼻子去做采检，所以如果以鼻子采检的话，确实就不会用到刚刚提的那些所谓的酸性状况。所以从鼻子去做采检的话，原则上比较没有所谓伪阳性的问题。从鼻腔采检并不会影响结果，但从口腔就有可能了。害怕伤到婴幼儿的鼻腔，有些人会选择取唾液筛检，但专业医师建议要遵照快筛试剂的说明来使用，检测出来的准确度才不会降低。因为每一个检测的仪器它在制作在测试的过程当中有它所谓的 SOP，所以如果他建议采鼻咽，那就用鼻咽为主，因为他今天可以制作出来就是以这个方式去做进行申请的。你如果用鼻咽的采检方式去进行所谓的深喉采检方式，那不保证它准或不准了。除此之外，网络上还盛传另一则谣言，内容声称用肥皂水仔细清洗鼻口内外，便能将卡在鼻腔内的病毒杀死，进而达到预防新冠肺炎的效果。对此，医师这么说：如果照医疗的采检方式的话，那支棒子可能会进到4到5公分这么深。那为什么要采这么深？因为我们绝大部分的一些病毒都是在我们深喉的部分。好，所以你如果在用洗鼻翼的方式，都是在洗前头，其实不太会影响到我们的判读。好，所以这种方式有点比较无法去接受了。疫情下，网络上偏方满天飞，预防新冠病毒的妙招百百种，但哪种可信呢？民众在相信之前，最好先向专业医师求证，之后再尝试。记者林嘉义、邱建勋高雄报道。高雄盐城区的城中城大楼已经进行拆除工作数个月了，对于周边住户的影响不仅有噪音，更是有粉尘，地方民众纷纷抱怨已经再也受不了了。而目前工期的进度呢，已完成了90%。未来改建公园的计划，高雄市议员简焕宗也呼吁市府要广纳民众的建议，才能够更符合地方期待。问题这个伤差异啊，差个他刚给听啊，弄几工呢？没起小的中午也不能睡觉，看电视听不见音，这个都出去啊，出去啊又疫情。怪手进行拆除工程，施工工地临近住宅，非常靠近，扰人的声响夹带厚厚的粉尘，影响了好几个月，附近的居民真的快受不了。灰尘都不敢披上，弄去给人家自助洗啊，因为洗了晒了，所以那灰尘都有什么用？白洗了。我的车一天要搬两遍，如果要出去要搬，灰尘很多啊，都一定啊。高雄盐城区的城中城原址进行拆除作业，目前工程进度已完成了90%，整体进度超前。不过民众要回到安静的生活，恐怕还要再等等。从 去年底开始施作嘛，预计现在预计大概到这个月 会完成，目前的进度大概有超前啊。不只要拆除建筑物的本体，未来更将把地下两层填补，规划新建公园。市府也举办了说明会，希望能够广纳各方意见，让公民参与。高雄市议员简焕宗也期待地方未来的改变。也感谢市政府愿意召开这样的一个公听会，然后听取在地方居民的一些意见，那 也期待说今天的晚上公听会可以比较顺利，那也期待就是说在整个拆除完毕之后，市政府对于当地要做一些适当的一些回馈之外，那未来这个公园也可以让整个符合整个地方上一个需求，这是大家所期待看到的。对于城中城此地未来的发展，地方仍有许多不同的声音与期待，只期盼市府能够采纳各方的建议，一方面满足地方期待，同时也抚平伤痛，以全新面貌再与市民朋友见面。记者萧逸轩、庞允玉高雄报道。为了改善路面的品质，高雄市政府除了用透地雷达预先侦测地下破损之外，也选用了中钢的转炉石来增加路面的耐磨。此外，议员也建议未来可以使用科技执法来加强重车的载重限制。专家则是建议部分路段可以改用钢性路面来延长使用年限。高雄市的道路长期受到货柜车、拖板车碾压，造成路面容易破损。针对重车行经的道路，市府公务局会以中钢转炉石取代天然石块，增加柏油路面的耐磨力。所以我们现在 有一些精进的做法，就是除了材质的改善，我们就是不要用传统的 AC20 跟天然石材，
跟中钢合作，中钢它是免费提供它的转路石给我们去弄，然后我们再去调查那个重车的路段，就不要用一般的道路的施工法。但针对重车超载的问题，市议员陈志忠建议以科技执法的方式限制大车的载重量。专家也建议可以针对不常开挖的道路，改用半刚性的路面，延长使用年限，减少一再重铺。所以我觉得怎么样透过制度面，透过科技的执法，怎么样来规范这些大车、重车它所载的一个货物的重量，必须合于一定的规范标准以内。重要道路，或是说比较不会被常挖掘的道路，啊，载重很高的道路，然后常常导致那个路面要修补的道路，可以去采用这种钢性路面。那这种东西在先进国家用的就越来越多了。另外，重车碾压也可能造成下水道涵管破损，渐渐影响路面平整。市府编列预算使用透地雷达进行预先侦测。市议员陈若翠也赞同这样的经费使用，但希望能够精准掌握路面下方的路基品质。透过我们透地雷达这方面呢，现在的一些检测的作业那提升也加高加大加深让我们道路呢在这方面的一个品质呢能够更加的一个优越。所以我们每年大概平均能够收到大概就五六亿的那个，那我们就是要去跟中央争取。路面平整是最基础的公共建设，但市府编列的维护经费有限，目前将朝向改善路面立吊材质和施工检测上精进，减少一再刨铺的几率。记者潘志光、赖昌邦高雄报道。位在高雄柴山步道口旁的龙岩猎泉，每到夏天都会有许多游客来到这边戏水。丰沛的雨水让龙岩猎泉犹如喷泉一般，场面是十分的壮观。而将要迎来了五月的梅雨季，壮观的景象也要再现喽。高雄市观光局也提前公布了开放时间，现在就透过报道带您来看。干涸的池底完全没有半滴水，妈妈带着孩子来到柴山爬山运动，顺便想一睹龙岩猎泉壮观的景象，没想到却扑了个空。之前我都是看网络上人家讲，对，然后所以我最近有跑来几次，然后有一次也是选下雨玩过来，可是好像水量不够，对。所以想说是带小朋友，对，他要看。小男孩失望地望着池底，想要亲眼目睹涌泉，可能要再等等了。因为龙岩猎泉冒出的水并不是山泉水，而是雨水深入地底所形成的浮流水。如果树木含水量含饱了，树木它一定会把水吐出来，不是所谓的潜水。如果是真正的潜水，是一年365天都是有潜水。高雄市政府也赶紧趁着干季，邀集当地里长以及各界专家，探讨该如何解决池底污泥以及积水有氧化的问题，好让附近居民不用再忍受恶臭。干季的时候，没有水的时候，它这个有一些恶臭会产生。那所以说，我们在之前呢，就是有自用一个生态的工法，让这个池底有可以长一些植物，去把这个有氧化的问题给解决。五月梅雨季即将到来，龙岩猎泉的枯水期就要结束了，民众可以蓄势待发，准备出发玩水。我们每年都是从5月1号开放到10月底，就是现在开始在开放，民众可以走下去。当然，因为最近还没有下雨，但是因为梅雨季。看起来是下周就到了，梅雨季也快到了，那我们也希望说梅雨的时候会带来丰沛的水量，让龙岩猎泉的这个景象再现。从5月到10月，每天早上9点到下午4点30，观光局都会开放让游客下去戏水。之前没玩过的朋友们，今年可千万别再错过喽！记者邱建勋、林嘉义高雄报道。疫情之下，大家心情难免都会比较紧张，而在高雄就有位艺术家举办了水彩画作的展览，以海岸美景为主题，希望一幅幅的画作能够让大家舒压疗愈一下。现在要透过镜头带您去看湛蓝的天空、海岸的浪花，这些都是经过艺术家的巧手绘制出来的一幅幅的风景作品，看了让人赏心悦目。在高雄中学任教的美术老师陈千瑜有感于疫情让人们生活倍感压力，因此决定自己走出户外，将自己所爱的海洋美景透过水彩颜料创作，并且举办画展，希望让大家能够放松舒压疗愈一下。
因为我个人非常的喜欢海边，我觉得海的那种辽阔的感觉可以疗愈我们的内心，那可以重新整理我们的心情，再重新出发。所以呢，这一个系列我主要以海景为主题，画的画也疗愈我之外，我希望可以把这份心情传递给大家，也让大家透过我的画作呢，可以感受到疗愈或者辽阔的感觉。而在展场中央的这幅作品是由100幅的水彩画作所组合的，陈千宇老师按照每张不同的颜色色卡绘制出独一无二的美景。这幅画呢，主要我是以100张 Pantone 的明信片去绘制的。那每一张色票呢，它都有它的号码，然后有它的相对应的颜色。我就要必须想出它的那个颜色对应的一个景，然后把它画下来，搭配它的色彩去把它完成。运用水彩不仅能够呈现色彩饱满，更能够透过水的晕染，在纸上画出不同的变化，也让创作者在每幅作品当中都能展现出不同的心情感受。感谢我们的这个艺术家，我们这个陈千宇老师哦，愿意在我们普贤寺呢，做了一个这样一个优质的一个画展。那看了他的画呢，虽然看起来都小小的，可是用心去看，你会感受到这个虽然小，但他的心境是很开阔的。而普贤寺也提供出了艺文空间，让老师能够展出画作作品，希望让前来观展的民众都能在疫情之下安抚疗愈紧张的心情。记者萧逸轩、彭允玉高雄报道。高雄市新庄高中参加了高雄市第62届中小学科学展览会，其中地球与行星科学作品潮明电制探讨了潮汐作用之下的岩差发电研究方向与价值，具创意，现场荣获了评审的青睐，获得了第一名的佳绩。轻轻地接上电线，灯泡瞬间亮了起来。不过这电力可不是来自一般的电池，这是新庄高中学生运用爱河河水中的岩差发电做出来的科学研究，日前更获得了高雄市科展的第一名。利用盐度差在高浓度跟低浓度之间，好，再利用化学的原理，好，高浓度的离子会流到低浓度的地方，那就利用这个过程呢，就产生了电力。那虽然很微弱，但是我们想办法把它收集起来，并且把它储存，这样子就可以让灯泡发光了。三个学生透过各自过去的研究主题延伸，把海洋与能源议题做结合，亲自制作装置投入爱河中测试数据，探讨利用爱河潮汐时发电的可能性。虽然研究过程漫长且辛苦，但也成功证实未来潮汐发电可能成为可再生能源组合中的重要部分。他之前有做过从事分析河川盐度差的部分，而我是做过运用水的位能进行发电，而我们就将两个结合之后，发现说运用盐度差我们也能进行发电，然后就进行了这样的科展。台湾目前还没有相关的发电产业，那台湾四面环海，然后西部的河川又很多是盐蝎型的，那我们有这样的能源，如果我们可以更加利用它，我觉得是个非常好自制的装置嘛，难免实验都会有误差，那我们要想办法去找到它各组数据的那个规律，我们要整理出那个规律出来，然后再比对，用模拟啊比对实际的状况。有别于风能以及太阳能，潮汐发电可以提供更稳定的能源。经过调查及研究，高雄爱河也具有这样的发展潜力。我们选定了爱河中间的地段来做评估，那在学生的实验过程当中，再加上现在的电力，经过计算，那一年下来大概可以产生400多万新台币的电力在这里。能源议题近期备受关注，学生透过科展作品将课本上的知识实际成功执行，获得佳绩，而接下来也将前进全国科展竞赛，要为高雄拿下好成绩。潮明电制用爱发电，赞。记者萧逸轩、潘文玉高雄报道。高雄市楠梓区的弘毅传教站有一堂音乐律动课，老师带着长辈拿着一张广告纸，用拍打的方式让纸发出各种的声响，再跟着世界名曲一起伴奏，长辈们都陶醉其中，达到了延缓老化的效果。长辈们人手拿一张广告纸，不是要买东西，而是要把纸当成乐器。老师先教长辈用拍的、用弹的，甚至用搓的，都能够让纸发出声响。做很多动作，哎，这样子弹，这样子拍，这样子。
接着老师再播放世界名曲的交响乐，长辈跟着交响乐的节奏，用手把纸拍出响声，忽快忽慢，忽大忽小，也可以用挥的让纸做出许多声响变化。今天教这个，我第一次听到用这个用了，每一个动作都做得到，老师教的都不是那么的困难。然后因为纸很薄，它必须握住很轻的东西，它是必须力道去握它的手指头的小肌肉的训练。另外在老师的指挥下，长辈也运用各种打击乐器一起完成许多曲子的伴奏。长辈们一边听节奏，一边看老师的手势，一边打手上的乐器，借由音乐的刺激之下，长辈都要保持专注力打在对的节拍上，真是不简单。有打到，有一点没有打到，因为在家里无聊，来这里比较有趣。看那个指挥的 他的手势啊，我们都也都没有练习过啊。可是就跟着音乐很自然。对对，跟着音乐啊，还有指挥。在家里都是就太无聊，来这里我们那个助攻对他们都好亲切，都是蛮好的哦。敲起来就很棒，那就好好玩，很熟悉的当中，他们也可以敲出啊这么很有成就感的节奏出来。挑选节奏明快的音乐，最能够勾起长辈响动的欲望。更特别的是，拿起手边的纸也能够跟着音乐打拍子，长辈像音乐家一样一起演奏世界名曲，超有成就感。记者萧怡萱、赖昌邦高雄报道。盐城区是高雄人公认的美食集散地，在这里隐藏着许多的特色店家。这次要介绍的这间店呢，就靠着方便携带但外观浮夸诱人的爆浆甜点，在网络上非常爆红哦。现在要透过镜头带你来看。位在盐城区五福路上的这间甜点店，木头纹理的橱窗摆放着各式精致的蛋糕，让人经过就移不开视线。而为了让游客逛街时也能够轻松享用，所推出的产品叮当烧瞬间就成为在网络上爆红的浮夸系爆浆甜点。使用了不同于一般铜锣烧的海绵蛋糕，包裹分量十足的新鲜馅料，口感与味道同样销魂。蓬松的蛋糕体，我们会夹两到三种的馅料，最主打的应该是芋头。芋头的话，我们会挤自制的芋头馅，然后里面会有带有颗粒的芋头角，这样子去做搭配。而另一个同样会爆浆的招牌甜点嘎子泡芙，不选用常见的圆形饼皮，而是长条状的闪电泡芙，让人可以直接看到里面满满的馅料与新鲜水果，一口咬下的那种酥脆，让人瞬间就能把整条嗑光光。那它的闪电泡芙上面的菠萝皮，我也有强化它的酥度，有放了一些坚果跟芝麻下去做搭配，那整体吃起来就是酥脆的，所以我们称为卡兹泡芙。芋头啦，或者是新鲜的绿葡萄，蛮受客人欢迎的。这些夸张又有创意的甜点，全都出自于曾经担任甜点设计师的店长。而当提到为什么会取这个简单又响亮的店名，店长也笑得非常开心，说是源自于他的儿子，并跟我们分享其中的小秘密。我的名字有一个杰，那刚好是我开店的时候，我儿子也出生，那他最后一个名字是伦，他本身自己也蛮喜欢周杰伦，算是他的小粉丝，所以就取名为杰伦。对，适逢母亲节的到来，店内非常忙碌，店长在采访后也马不停蹄地开始制作节日蛋糕，看着他仔细地放上花瓣装饰，这正是职人的专注态度，用心地把对甜点的热爱灌注在每一个产品之中。记者邱玉婷、陈柏宏采访报道。中嘉宽平携手数位传播文化行动实验室与白丝带关怀协会，举办了2022元宇宙媒体试读迷因梗图的创作比赛，透过简单有趣的迷因梗图推广媒体试读活动，即日起到10月31号为止，欢迎各界的民众发挥创意，踊跃报名参加。简单有趣的迷因梗图不只吸引民众目光，也容易在网络上广为传播。中嘉宽平携手数位传播文化行动实验室与白丝带关怀协会，举办2022元宇宙媒体试读迷因梗图创作比赛，透过简单有趣的迷因梗图推广媒体试读。
我们这一次的元宇宙媒体试读的民音梗图的创作增建，其实是邀请社会大众还有高中职以上的具学生身份的一些关心整个元宇宙趋势发展的人都可以来做创作跟投稿，在这个创作民音梗图的过程当中可以去反思目前整个资讯社会的一些新兴现象。那当然我们也很谢谢这一次的这个民音梗图的增建比赛，其实除了由政大的大学社会责任办公室跟实验室，那我们另外也很谢谢是由中嘉的宽频公司还有这个白山文化协会一起来协办，所以也欢迎大家一起来用创意跟美感的方式来思索元宇宙的未来。其实很有趣啊，我觉得在不是只有政策上面，包含所有的社会事件，现在的网络上的网友，他们都会有许多用自己自创的方式去透过，也许是漫画，或者是重新再组、再创、二创的方式去呈现一些社会上很莫名其妙，或是很荒谬，或是很有趣的现象，甚至可能一些公部门也来做政策的宣导。那当然我们在这一次也希望说用这样比较有趣但是又兼具美感跟反思的方式来做这样的民音梗图的创作的增建，当然也希望来参与投稿的人也能够要注意到智慧财产权的一些问题，那大家一起来关心。此次创作比赛同时也结合时下最夯的元宇宙议题，从网络到元宇宙，要在数位时代中健全媒体素养。元宇宙其实这样的概念是由跨国的一些科技软体公司还有游戏业者所提出来，那这当中其实有两种意见，一种是认为它是一个未来20年的趋势，那台湾在这里到底有没有角色可以扮演，所以其实是充满期待但是也充满问号。那另外一个说法是说其实这是跨国社群平台为了要集资的一种说故事的方式，所以表示说它可能是一个虚幻的，那我觉得不论它是真是假，那可能在20年后，也许现在直接就是一个虚拟实境的一个游戏空间，那我们希望说在这当中可能牵扯到的各自隐私或者是一些人权的议题，也可以在这一次元宇宙媒体试读的这个创作当中提供大家一些醒思的机会。中嘉宽频致力推广媒体试读，4年来办理超过200场活动。这回赞助2022元宇宙媒体试读民音梗图创作比赛，希望透过各种方式唤起社会大众关注媒体试读。记者李习慧台北报道。高雄市劳工局魔力双重奏月月抽大奖活动，从5月1号到7月31号止，到参与本活动视障按摩据点消费满300元，就有机会抽中 GoGoRo、iPhone SE 3、华硕平板电脑等丰富好礼哦。活动详情可以上高雄市政府劳工局官网查询。继续提供给您最新的生活讯息。每年广受大家喜爱，由中嘉宽频青年港度举办的快乐媒体学习营开始招生喽。2天的课程包含了媒体试读、创意影片脚本设计、手机拍摄剪辑等等。活动特别聘请了专业的讲师，带大家进入影像的精彩殿堂。全程课程都是免费的，名额有限，详情请至青年港都官网查询。以上就是今天的港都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潘文玉，祝您平安顺心，我们下次见。当门店这么电锅一样，听到没有？好，走！拿到分得分，这边那边拿我这边那边。
种疫苗后会。麦阁黑白传假消息啦！疫情资讯应该以中。